没做错啥，你又打我。打你干啥？你给你爸买的什么药呢？啊？买泻药啊？泻药？你倒是知道你爸怎么了？他是怎么了？他得的什么病？吃的泻药？我爸不是咳嗽吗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你就说我这买的药管不管用？反正得不得劲儿。你咳嗽，你给你爸买的是泻药？那你就说这药得不得劲儿？得劲儿，得劲儿，是老得劲儿了啊！你知道吧？一咳嗽就拉一兜子，一咳嗽就拉一兜子，这都拉了多少泡了都？气死我了，你都！那你就说这个咳嗽治好了没有？管用，管用，管用，太管用了！走走走，给我洗衣服去！我不想洗啊！哎呀。